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子林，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妈妈最近给我买的一个送水晶的娃，也是第一次，我们先打开看一眼，里面到底都有什么。水晶的粉包，还有三个颜色的种子，还有一个搅拌杯和一个搅拌勺，还有一些袋子，还有模具，还有一些袋子，还有说明书，就是要在这么大的一个桶里加上200毫升的热水，再加上这么一个粉包。全部都倒进去，好，然后用勺子搅拌均匀，现在呢水温已经到了40度了，现在我要把它放到这个容器里，然后用这个彩色种子倒到这模具里。种子已经进去了，我们只需要等7天就可以了。漫长的7天终于过去了，我很好奇我的水晶长成什么样子了。现在我要给大家分享我的7天做的水晶的样子是什么样子了吧？正面的，哇，很美哦！从侧面看一下，很漂亮，还有一些小疤子呢。都已经长到上面来了，都长出来了。嗯，慢慢等着泡一下。我们把里面的水给倒出来。好的。哇塞！放它们吧。现在这个时候是正好放它们。哇！哇哦！蓝色的水晶已经长出来了。天哪！哇，太美了！实在是美丽的水晶，感觉好像不是特别大，硬吗？嗯，蛮硬的，但又感觉很脆弱。嗯，蛮好看。哇！把侧面那个扎着了吗？没扎着，还是掉了，掉下来了。嗯，冰雪奇缘吗？我不是冰柱啊！拿出来啦！好好，哇！这就是7天之后的宝石长出来的样子，但是这边缘已经没法看了。那什么侧面呢？哇，出来出来！看清楚，看清楚了，谁？水晶女仆好像是呢。简直是《冰与火之城》的城堡。我就说能成功，太棒了！水晶，哎呦，好好看！哎呦，厉害，是吗？厉害！这就是7天种的水晶，很美哦，还很通透，还是蓝色的哦。所以大家可以静静的看一眼，怎么样？很美哦，我是第一次种这些水晶呢。下次如果还可以再继续种水晶，我们会种的。我想要种白的。看到这个漂亮的水晶，这我觉得7天也是值得去等待的。大家如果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订阅和点赞哦。